多米开着挖掘机来了。咦，这块地里有什么？快来挖一挖吧。这是什么？哇，是一颗绿色的宝石。多米真棒，继续挖一挖吧。哇，又有惊喜！是一颗黄色的宝石。做得不错，我们继续吧。瞧，是什么东西在发光？原来是一颗红色的宝石。地里还有宝石吗？哇，好多宝石呀！快把它们挖出来吧！今天的收获真多呀！多米，你在画画吗？这些是什么呀？多米，快公布答案吧！蝴蝶，蝴蝶飞在花丛里，真有趣。再看看其他卡片吧。蜘蛛，蜘蛛回到了蜘蛛网上。这次会是什么昆虫呢？蜜蜂，多米帮蜜蜂找到了家。来看看最后一张卡片吧。蚂蚁，小蚂蚁也回家了。多米完成的真棒！多米，你要去干什么？哦，你要去送外卖。是谁打来的电话？多米出发了。第一位客人是小猫。他点的是一个面包。小猫收到了面包，很开心。咦，又是谁点了外卖？多米出发了，原来是小猪。他点了一个汉堡，汉堡真好吃。哦，电话铃又响了。多米再次出发了。
这次的客人是一只小兔子，他点了一个披萨。小兔子请多米吃披萨。好香啊！多米和小猴子在看什么呢？哇，一颗橙色的蛋！里面会有什么？砸开看一下吧。哇，多米得到了冰激凌。哦，是紫色的蛋。小猴子也想砸蛋。啊哦，小猴子太倒霉了。这次是绿色的蛋。谁来砸这颗蛋呢？哈哈，祝你好运，多米。哇，是苹果和香蕉，大家一起吃水果吧。多米，宾果，你们好呀！这是一个蓝色的泥坑。多米和宾果玩得好开心呀！瞧，地上留下了蓝色的脚印。一个橙色的泥坑。多米的脚染上了橙色。这次是紫色的泥坑。紫色的脚印也很漂亮。一个绿色的泥坑。
今天玩得真开心，多米、宾果，下次见。多米、宾果，你们好呀！这是一个蓝色的泥坑。多米和宾果玩得好开心呀！瞧，地上留下了蓝色的脚印。一个橙色的泥坑。多米的脚染上了橙色。这次是紫色的泥坑。紫色的脚印也很漂亮。一个绿色的泥坑。今天玩得真开心，多米、宾果，下次见。脏兮兮，脏兮兮，快来快来洗一洗。脏兮兮，脏兮兮，快来洗一洗。喷一喷，喷一喷，泡沫泡沫香喷喷。喷一喷，喷一喷，泡沫香喷喷。冲一冲，冲一冲，哗啦哗啦冲呀冲。冲一冲，冲一冲，全身亮晶晶。消防车开进了红色车库。脏兮兮，脏兮兮，快来快来洗一洗。脏兮兮，脏兮兮，快来洗一洗。喷一喷，喷一喷，泡沫泡沫香喷喷。喷一喷，喷一喷，泡沫香喷喷。冲一冲，冲一冲，哗啦哗啦冲呀冲。冲一冲，冲一冲，全身亮晶晶。挖掘机开进了黄色车库。脏兮兮，脏兮兮，快来快来洗一洗。脏兮兮，脏兮兮，快来洗一洗。喷一喷，喷一喷，泡沫泡沫香喷喷。喷一喷，喷一喷，泡沫香喷喷。冲一冲，冲一冲，哗啦哗啦冲呀冲。冲一冲，冲一冲，全身亮晶晶。垃圾车开进了绿色车库。脏兮兮，脏兮兮，快来快来洗一洗。脏兮兮，脏兮兮，快来洗一洗。喷一喷，喷一喷，泡沫泡沫香喷喷。喷一喷，喷一喷，泡沫香喷喷。冲一冲，冲一冲，哗啦哗啦冲呀冲。冲一冲，冲一冲，全身亮晶晶。警车开进了蓝色车库。多米，今天要玩吹气球吗？
多米，加油！哦，气球飞走了。哦，气球越来越大了。多米，快停下！哦，这次终于成功了。多米，箱子里装着什么？多米摸到的是什么呢？兔子。猜对了。箱子里还能变出什么？猜一猜，这是什么？挖掘机。多米又猜对了。大家再来猜一猜吧。多米摸到的是什么呢？霸王龙。呜呼，完全正确。多米今天要和豆精灵一起玩球。准备好了吗？游戏开始。足球。哇哦，豆精灵变成了足球。接下来要玩什么呢？篮球。啊哈，太有趣了！一个球拍。网球。
精灵变成了网球。哇，这个球好漂亮！排球。豆精灵变成了彩虹色，太神奇了！多米，我们今天要玩什么游戏？这是什么动物？一只狮子，它要开始闯关了。狮子真强壮。马上就要到终点了，加油！哈哈，狮子闯关成功了。这次会撞到什么动物呢？快看，是大象！准备好了吗？出发！啊哦，大象失败了。接下来会是谁呢？是奶牛。加油！哇哦，连过2关！糟糕，奶牛要摔倒了！差一点就成功了。还有谁要来闯关呢？啊哈，是狼！哦，别灰心，再试一次。耶，通过了！多米，快来看，是巧克力，想要尝一尝吗？棉花糖变成棕色了，棕色。真美味！哇，巧克力喷泉变成了粉色。
棉花糖也变成了粉色。粉色。巧克力喷泉又变成蓝色了。蓝色。这回巧克力喷泉变成了绿色。棉花糖也变成了绿色。绿色。巧克力喷泉真有趣。嗨，多米，欢迎来到水果商店。你想要买什么？哦，多米选了一个西瓜。西瓜。看来多米喜欢吃猕猴桃。猕猴桃。这个火龙果看起来很好吃。火龙果。多米，你的购物车快要满了，再拿最后一个吧。梨。多米买完水果要回家了，欢迎下次光临。